三毛说，如果有来生，要做一棵树，站成永恒，没有悲伤的姿势，一半在尘土里安详，一半在空中飞扬，一半散落阴凉，一半沐浴阳光，非常沉默，非常骄傲，从不依靠，从不寻找。毕淑敏说，优等的心不必华丽，但必须坚固。薛志摩说，一生至少该有一次为了某个人而忘了自己，不求有结果，不求同行，不求曾经拥有，甚至不求你爱我，只求在我最美的年华里遇到你。朱德庸说，人生就像迷宫，我们用上半生找寻入口，用下半生找寻出口。村上春树说，哪里会有人喜欢孤独，不过是不喜欢失望。席慕容说，我们都是戏子，在别人的故事里流着自己的眼泪。余秋雨说，你的过去我来不及参与，你的未来我奉陪到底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